大家好，我是修摩托车的老孙啊。我长时间没拍视频了。今天这天气不错，咱们来拍一个这个旋翼清积碳的视频。这是我给他准备的东西，清积碳用的东西。这个车主他是经常开着空调在车上睡觉，导致发动机积碳严重，起步特别抖得厉害。去 4S 店，人家告诉他需要清积碳，但是人家没这服务，这才出来自己弄。这是我给他买的这些东西，以前都没弄过这个活儿，准备了2套，一套不行，来2套。这是清那个喷油嘴的，这是洗节气门的，这是加在机油里边的，洗那个发动机内部的，这是1、2、3、4种去积碳的东西。先把这个盖儿拆下来。对，我先收摊儿，我有卡住，我没那么丑。哦，这样的好像是。我就说好多人开车都有我。取下进气管儿。记住了。
眼镜高科技，这种舌头这玩意儿，这干什么这是？我操，清鸡蛋，清鸡蛋。嗯。啊？嗯。你这这种使劲玩意儿，是吧？你打进去怎么能出来啊？不能出来啊。那跑出来那渣子怎么弄？它那个说明号是不用管，这发起来就喷出来了。但是呢，咱可以使劲把它抽出来呢，对吧？这气儿吹出来行？吹不出来，吹的光吹了些缝缝的去。哎呦，吹的那黄水边那缝的去。我给吓人。吓什么人？哎。人家有药都买出好几万份去，那都说都。哼。谁？哎，这咋看不着模样了。这是精华。完了。时间嘛，我不远。看看没有漏油的地方啊，就放行了。怠速平稳，加速有力。